一般现在新年呢，大家都要回乡过年嘛，所以会出远门，走的路途也比较长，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花的时间就是在路上，在路上的时候又面对到堵车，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我们出门之前做好汽车检测是很重要的。其实呢，有几个检测呢是我们可以在家里自己去做的检测点，但有一些如果是说自己不能够做检测的，我们可以去把车驾到附近的汽车检测保养厂，让他们帮你们进行这一个检测维修。一些我们无法自己检测的，如这个汽车刹车片呢，我们可以叫车厂帮我们使用刹车片厚度测量仪器去检测刹车片的实际厚度。通常制造商会提供最小安全厚度的规格。如果一旦这个刹车片磨损到这个程度，就应该计时更换。我们建议的呢是在3个 mm 以下。如果到3个 mm 以下呢，我们都会要求汽车车主去更换这个刹车片。再来，车厂可以帮我们检测这个刹车盘的厚度，使用刹车盘测厚仪可以帮我们检测这个刹车盘的实际厚度。刹车盘的安全厚度规格低于制造商提供的呢，一旦这个刹车盘磨损到这个程度，就要及时的更换。我们也会看这个刹车盘有没有出现不规则的这个凹凸，如果有出现这个凹凸，我们也会建议 customer 拿去 skim disc， 这样才不会影响这个刹车的功效。再来，我们要检测这个轮胎花纹的磨损度，也要确保这一个汽车轮胎它是均匀磨损的。磨损情况不规则、不均匀的话，可能会影响我们在驾驶情况有不好的这个体验，可能也会导致不必要的这个风险。再来，车厂也会帮我们检查轮胎的气压，确保它符合这个制造商规定的这个推荐值。正确的气压可以帮助这个轮胎均匀的磨损，还有提高这个燃油的效率。去汽车检测厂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他们会帮我们检测这个悬挂系统，检查悬挂系统的各个部分，它包括了弹簧、减震器，还有这个悬挂臂，我们的 lower arm， 确保它们没有明显的磨损或者漏油的状况，让我们在路上的时候行驶更加安心。正确的检测这个汽车电池的健康状态，我们可以要求车厂帮我们用适当的这个电池检测仪，帮我们检测它实际的健康发现率，还有充电值。除了检测电池，其实我们也是需要检测这个充电系统的。使用这个充电系统检测仪器是来评估这个交流发电机的性能，还有充电系统的状态，让我们在行驶的同时也可以回充电池。通常在汽车厂，他们会帮我们检测刹车油的液体的含水量，用这个刹车油含水仪器就可以检测到刹车油中是否有过多的水分。在水分超过4%，我们都会建议车主更换这个刹车油。我们也会检测这个刹车油的这个色泽。刹车油的正常颜色通常是淡黄或者土薄色的，如果刹车油颜色变成深褐色或者黑色，可能就表明着这个刹车油已经老化了，而且是需要更换的。